美声歌手林志炫难得搞笑，跟模仿小哥费玉清的林俊逸同台演出，一边唱歌一边模仿费玉清的招牌动作，让林俊逸也差点笑场。两个人还一起合唱经典歌曲。这个歌唱的技巧，模仿高手林俊逸，模仿小哥费玉清，惟妙惟肖。这次他还挑战要用小哥的声音来唱林志炫的《认错》。怎么才能让我告诉你我不愿意？彼此都在孤独地忍住伤心。没想到这个时候，林志炫本尊从后台出现，当场来踢馆。展现美声，林志炫还难得搞笑，模仿起费玉清的招牌动作。你要模仿我，你要唱你自己吧。两人精彩的合唱，更是让观众感受到美声合体的魔力。看看大海，相信。